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来跟我一起化妆。首先呢用一个打底精华，我用的是在莎莎网买的一个韩国的安瓶，它这个包装跟小时候用的那种药瓶似的，就是打针用的药瓶似的，但是呢这个是从后边打开的，就是从中间挤滴几滴就好了，一般挤4到5滴。这个价格很便宜，3支好像是8美金，出奇的挺好用的呢。它是这种水状，流动性特别强，但涂在脸上还是有一定存在感的。我觉得它特别适合早上打底用，我如果用它的话一天脸上都不是很浮粉，因为特别薄，吸收特别的快，我稍微摁一下脸它就吸收了。然后我们稍等一下，等一会儿去化妆，我们一会儿见。今天呢粉底液用这款娇兰的，我之前用空过一罐，这次又回购了一瓶。我觉得它主要是粉质细腻，然后妆感特别的轻薄，另外香味特别好闻，它是那种淡淡的花香，就是特别有高级感的一种香味。我已经涂在手上，我觉得它唯一的缺点就是遮瑕力不太够，因为把刷子来上妆，刷子上妆优点就是特别的快。我还会把这个盖上的油扫一扫。其实这个盖上如果残留粉底液，如果你用不掉的话，最好还是拿纸巾把它擦掉。如果长时间在外面暴露着，可能是蛮容易氧化或者会变质吧。遮瑕力不够的话，一会儿再上一层。我决定再上一点点，还挤在手背上，再用这么多。我昨天看《石头记》，就是一家自媒体。说的一句话突然给我启发特别大，他就是说沉默的大多数。日本不是有一个乐队叫菊坂，就是跟那 AKB48 差不多的一个组合，还有一首歌名字叫这个吗？沉默的大多数。他那期主题讲的是香港的投票选举的问题。其实我当博主以来呢，视频观看量不怎么样，但是偶尔还有几个 dislike 的，就是有几个踩的，这其实让我心情特别的不爽。我看到他提到的沉默的大多数突然启发了我，像我们作为观看者去看别人的视频的时候，其实呢大多数如果你特别不喜欢肯定很早就关了，但凡是能看下来的其实多少都觉得视频做得还可以，然后呢但是也不会去评论，然后或者去点赞或者去踩什么的。所以呢这就说明对于创作者来说呢，其实是说明大多的时候你是没有任何正面的反馈，你所能看到的可能都是一些负面。这负面的反馈呢又不代表大多数，因为大多数人都是沉默的嘛。好的，底妆基本完成，剩下的扫一扫脖子。我一般不太会抹到脖子这边，但是脸跟脖子的过渡还是来一点点。现在来上遮瑕，用的是 NYX 这款遮瑕膏，主要是遮一遮泪沟，基本是画在泪沟这条线上，然后把用刷子把周围给它点开一点。
最后再用手指点一点，因为手上是有温度的。最近也不知道是不是皮肤过敏，好多红点点。其实长痘痘的时候是磨练你化妆技术的时候，换句话说也可能是件好事。现在来上蜜粉啦，今天呢蜜粉用飞蜜这款，先倒在盖上吧。用完蜜粉我觉得真的那个蜜粉真的可以延长底妆的持久度的，但用蜜粉时间长了免不了会觉得有点干，就是会有点浮粉什么的。我觉得上蜜粉是一件特别享受的事，可能是因为这种刷子大大的，毛又特别软，特别的舒服吧。其实一般上完蜜粉以后，这种刷子上都会有一点粉底液的。这款粉底液你看它就是都没有多少粉底液，其实说明那个粉底液还是蛮持久的。其实这个步骤的话，你就是可以把那个粉底稍微带下来一点点，也会让你底妆显得更加轻薄一些。今天眉毛呢还用这个 EG Lips 的，我觉得它就是眉笔特别的细，还挺好用，最近喜欢用这种特别细的眉笔。其实我也用过 EG Lips 的蜜粉笔，我觉得并不是很好用，它没有韩国的其他的蜜粉笔好用，我觉得它不如那个 Skin Food 还有 Innisfree 还有什么，不如那两款蜜粉笔好用。我觉得 EG Lips 粉质很粗，并不像很多韩国的开价品牌粉质那么细腻，但是它这个眉笔还挺好用。我记得还看过韩国出过哪一款眉笔还是那种替换包装的那种，就是一个壳可以用好久，然后之后芯可以再买什么的，我忘了是什么牌子，日本反正有很多牌子是这样，但是区别是日本的那种包装质量非常好啊，韩国这种包装我觉得摔几次就裂了，也不知道他怎么想。如果要学人家那种替换装的话，至少要把质量做得过关一点吧。鼻影呢用这个 Sephora 的这款，现在好像是改样子还是改名字，当时我记得它快停产的时候好多人还买好几块囤着呢。我其实不喜欢囤东西，囤东西可能是一种没有安全感的表现吧，觉得以后不会出更好的东西，但是不可能啊，有需求的话就有市场，如果好用的话它还会千方百计再出的。而且其实有一个现象就是你发现没有，就那种好吃的东西还特小众的其实越来越少了，因为一旦发现好吃的话这就有商机啊，肯定会有人想办法去做这个东西的。然后至于那些就是好吃但小众的东西呢，可能还是大众接受程度可能低一点，或是原料问题啊等等。今天鼻影想画重一点，其实我很少鼻子画高光，我觉得因为我鼻子很爱出油，油肌都是自带高光吧。今天腮红呢准备用这块迷上了这个浅橘色，因为我想画一个那个牛油果的眼妆，这个颜色比较呼应。因为这个颜色特别的浅，可以多上一点。我特别喜欢这个颜色，就是一种裸橘色，特别好看。今天来上一点点高光吧，用的这个是那个 PK107 资生堂的那款。在眼下扫一扫，
现在比较小一点吧，好像还挺明显的呢。鼻头我就不画了，就画在鼻梁这块。现在准备去画眼妆。A symphony, then we would be.